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这一期的绿洲看房。今天是来看一下他们这个最新的这个 Stratus。那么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在一号户型，就是它的一个入门级的户型，三层楼，三房，3.5卫，加一个三楼的 bonus room， 然后呢是两车位的车库，2523尺，也是一个不小的房子。要价是1593000到1609000呢，价格不一样，取决于地块不同和 designer 选的 package 不同。因为它这个房子是所有的升级都已经含在价格里面，所以你们就已经不要再花5万10万来做升级了。那这个价格已经是含了升级，那具体升级到什么，我们可以边看边讲。然后同时，如果大家有感兴趣的话，我们也可以给大家看每一个地块它里面含的升级大概是多少。那基本上是可能6-7万到8-9万不等这样子。好吧，然后我们来进去看一下。那它这个户型呢，它是一个 detached condo 的一个产品啊，那所以它的院子其实就没有这么大，但其实还可以，在 detached condo 里面，我觉得这个院子已经算很大的了。虽然它只是一个前院啊，而且它是矮墙，其实现在比较大公园是比较倾向于这种 openness 啊，喜欢这种半开放的一个空间，就自己家和这个小区感觉有融入的感觉。那因为外面其实它绿化做的也不错，这样子感觉是比较和谐。然后墙太高的话，说实话是比较挡光线的，其实视野并不很好，你感觉一出门哇是一个很高的墙给挡住了，很不好。那这样矮的话，你视线也得到延伸，然后其实外面你看小区做的一些绿化其实也可以说是花园的一部分了，只是其实你怎么看，对吗？其实这个花园面积还蛮大的，但具体你自己的花园是多大，那有多深，主要是多深嘛，宽是一样的了，宽就基本上是和房子宽度，就因为房子宽度是死的嘛，所以宽度是一样。基本上是多深的话，我们要看 lot exhibit， 那么看它给到多深就多深。那有每一个 lot 不一样，然后包括外面一些景观，像样板房所在的这些 lot 前面还是蛮好的，因为前面是公共的绿化嘛，所以做这种矮墙其实非常适合了。我之前说过很多次了，不管去买什么房子，地块很重要了。那因为买新房一个好处就是大家房型一样的情况下，你可以挑地块嘛。那二手房就没有这个优势了，就是看到什么就什么嘛。那这个你至少可以选一下地块，虽然好的地块价格会比较高一点，但其实也是值得的哈。我们看的房子外观是比较现代的，但是也会做一些这种变化，这种传统的这种shade 出来这种感觉，我是个人是蛮喜欢的。它这种颜色用的比较活泼啊，一些有些绿色啊配白色，然后那边甚至有些黄色这种配色，比较符合大公园这种年轻啊有朝气有活力这种感觉。那住在大公园很多是年轻人嘛，而且大公园它的体育设施非常多。所以这边离他们的网球场啊，包括篮球场啊，用足球场都非常近，打球也很方便。三层楼，那这个其实我觉得你买大公园的房子的话，如果买到三层楼其实非常不错，因为大公园很多三层楼的房子。那如果你是两层楼的话，有的时候如果你周围都是三层楼呢，你就会觉得有些憋屈。那这个三层楼呢，它这边有个很大露台，然后它有个很大的 bonus room， 然后里面卫生间呢还是有个含洗澡的，所以三楼其实那个房间也可以作为一个半个卧室来使用，好吧。我们看到有 gutter， 对不对？ wrap around gutter， 它有的是flat roof 啊，那有的是带瓦片的，带瓦片的，它不管是 flat roof 带瓦片，它都是会有这种全屋的导雨槽，直接导到底下的 drain， 其实还是蛮好的。然后前面我们看它是给你一个水龙头，所以这些花园都是不是这样的哈，都这边都会是泥土啊，这边可能会给你一条这个水泥的这个步道，但其他地方全部都是泥土，需要自己来设计来做的。OK。那我们看到它的侧院的部分，我们也来看一下。那这个就是它这个一号户型侧院。那么这边我们看到它等于是一个 zero lot line， 对吧？这个院墙直接 sit 在那个 lot line 上。那有的呢是带隔墙的，有的是就像这样，所以要看每个地块就是不一样，好吗？然后这边我们简单的来看，这样子。一会儿我们进去可以再看。它这一侧呢还是有它的电源的插座啊。这个小区的 HOA 是236到260块钱一个月，然后地税是1.07%，然后再加上 Mellow Roof 新区开发费是10000块到11000不等。那结合它的房价160-170的话，那其实它的地税就应该是在1.7%左右哈，1.7%左右。但是随着房价增高呢，它的相对的地税率呢就会下降。进来一个开门见山的感觉哈，哇，这个厨房其实还是蛮大的，它应该是整个，我们来看一下哈，从这边开始，这个 pantry 一路过去，这里都是厨房。那这个客厅，它也是用这种开门见山的设计，因为越来越多的房子用这种设计，那避免掉那种很长很长的走廊啊，浪费很多的面积。那这样呢，它视线基本进来就非常开阔，然后用家具来分隔各个功能的区间，其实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流行的这种 open floor plan 的一个设计的方式。
可以让看到这种浅灰色的橱柜，然后这些全部都是含在价格里面的。那有的是这种浅灰色，有的是白色了，要看不同的地块的不一样。然后全屋都是带 soft closure 的，然后包括这个 1.5 寸的这个 quartz timing 和 full backsplash， 它其实这几个样板房的 backsplash， 还有我看它设计师选的一些 package， 其实非常漂亮。我也是拍了几张照片，我们一会儿可以把它打在这。然后全屋是包含 GE Cafe 的咖啡啊， GE Cafe 是 GE 里面一个比较高端的一个型号啊，一个系列啊， appliance 全部都是 GE Cafe 啊。 OK， 看到它这边会多一层这个放 utensil， 然后这边里面全是不锈钢的，不锈钢抽屉全部都是带阻尼的，但不是 dovetail， 是 staple 的带阻尼的。然后这边有很多 pan pot drawer 的 pan pot drawer。OK， 这种放锅子的抽屉啊，然后这边是36寸的五个炉头，然后标配的这个 GE 的微波炉和抽油烟机二合一。那很多华人说，哎呀，这个抽离不足，那没有关系啊，它是带烟道的，那我们直接去把它换成你们喜欢的就可以了，这一批拿下来依然做微波炉啊。42寸高的橱柜啊，全屋是10尺的层高啊，一楼二楼全部都是10尺层高。那我也是反复强调，这个等于是给新的建商设了一个标杆啊。那这个价位基本是没有人在做10尺的层高的，那除了很贵的房子 Top Brand 或者是之前的 Revelo， 包括瓦万公司现在做的 Cielo 啊、Azure 全部都是 9 over 10 啊，二楼就是一楼10尺，那这个是一楼二楼都是10尺。冰箱是不送的，所以我们就不打开了给大家看了。然后这边呢是它的一个 pantry， 小小的一个角落位的 pantry，其实还是蛮实用的。 OK， 然后很喜欢它全屋都是八尺的门框啊，这个其实也很好，有很多房子还没有做到八尺门框，同样价位啊，带 pendant light 的 connection， 就是你可以买这些装饰灯，但是灯是不带自己买，但是这些筒灯呢全部都是带的，那个 speaker 是没有。好，一楼没有房间，但一楼呢有个 powder room， 这个是 pedestal升级的水龙头，那有的是黑色，有的是用金属拉丝，那取决于不同的设计包，那里面的这个选配就不同。这楼梯一个大衣间，那其实蛮深的，可以去看一下，也还蛮实用的。然后这里呢就是一个两车位的车库，这边应该是他的办公室啊。 OK， 43寸的楼梯宽还蛮宽的哈，应该是43寸，如果错了不要怪我，有可能是40寸，但感觉看着是蛮宽的。这可能也是实木地板吧，它样板房做的都是实木地板，但有的时候它是取决于价格，地块不一样，它有的是防水地板。如果是大家买来投资多一点的话，或者是比较懒不想打理实木地板的话，可能防水地板会比较好一些，但有人说我自己住我喜欢那种实木质感的话，那就实木地板会比较好一点。十尺的层高，发现没有，客房是十尺层高就非常舒服。然后这个客房其实也蛮宽敞的，这个很宽的，这个可能有将近四米，将近四米啊，这样这边可能正常就三米三这样。轿房应该是会有一个 ceiling fan pre-wired， OK， 没有这个灯。你看这是对着车库的方向，车库楼上的一个客卧，八尺的门框，好像八尺的衣柜的门。这边是一个小客位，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客卧。现在是下午5:10了，其实已经比较晚了。我们进入到九月份之后，其实太阳下山比较早，6:30、7:00以后就是基本上是非常黑了。所以现在趁着太阳还没有下山，我们再把这个视频拍完。那你看这个光线其实还是可以的。我觉得是得益于它的层高高之后，它的玻璃啊，它的这个玻璃啊，这个也可以做得大，也可以做得大。你看它玻璃做得很高的，反正就是蛮大的。整个的空间啊，然后它的采光啊，都还是不错的。你看这走廊就相对暗一点，但是因为它这空间高，你没有觉得哇很小很压抑的感觉。然后这边是它的一个客位，它客位这边是虽然是单台粉，但是成人的高度36寸，然后同样你全部都是带阻尼的，带阻尼的。OK。然后无框的一个镜面啊，然后这边是淋浴房和浴缸是二合一的，但是这边不是 fiberglass， 不是那种塑料的，是这种瓷砖啊，36的瓷砖。
然后配上升级的把手，然后包括这一个浴帘杆，看，然后这边是玻璃窗。好，我们来看看它的洗衣房。它这三个户型其实洗衣房呢都不是特别的大，都是只是够用啊。那其实洗衣房也没有必要很大啊，有一些基本的一些橱柜，但大家都会给你做橱柜，其实挺好，不像有的建商啊没有橱柜，是给你一个架子，就有很多现在还是这样子。那它这个都给你橱柜，其实非常不错。然后我们还会看到它的这个洗衣房和包括客位的这些砖都是18×18那种大的砖哈、啊，也很好，也很好，不是那种13×13的小砖，对不对？然后走廊这边有一个 furnace， 看，双区的空调。好，我们走到主卧。好，这边是主卧的衣帽间啊、嗯、啊，这个衣帽间蛮大的哈，没有很深，但是很长很宽。然后这边呢是同样是它的一个网络和电视机线的一个终端。然后这个衣帽间很多亚洲买家就喜欢说不在那个卫生间里面，就没有这么潮湿啊。其实对我来说，我感觉这并不是一个太大问题啊。加州本来就很干，但还是有很多买家觉得哎，放在外面更好。那么这个呢，就是给你们这样一个选择。那这个衣帽间是在外面。然后我们看到这主卧没有很宽啊，没有很宽，可能差不多也就4米宽左右吧。但是它是非常深的，这边应该超过5米的深度啊。它这样就会给你一个 sitting area， 对不对？你就在这里可以放一个小沙发，然后这边可以看一下电视什么的。它这边甚至放了一个小的健身的器材，一个自行车。你可以把自行车机这样放在这里，然后呢，你可以投射这种自行车的这种 program 嘛，在这边自己训练，其实也很好。然后这边是主卧的卫生间，这个是没有浴缸的，就是一个加大的一个淋浴房，但是它也会做升级啊，12×24这种砖，然后包括这升级的这个龙头，然后包括2×2的底下的这个 shower flooring 都是会做升级。然后同样这边的地砖呢和这个 shower 的墙砖一般都是一样的，看都是一样的，就做一个呼应，看到没？挺好看的。好，然后这边是 quartz 的 countertop 啊，1.5寸的 quartz countertop。很长，很实用，嗯，很宽。然后同样抽屉很多啊，很多的储物的空间，也全部都是带阻尼软关，包括这个门。然后同样这边是卫生间，就是带窗可以透气，然后这边是一个独立的马桶。OK， 就是没有双人的浴缸啊，如果大家不在乎浴缸的话，那这个是可以考虑的啊。二楼看完了，然后我们去看一下三楼啊。三楼也是它一个非常大的特色，我觉得这房子卖很大一部分是卖在三楼。这边是地毯，这边是升级的地毯。那有的户型呢是给地板啊，一楼到三楼全部都是地板，包括所有的卧室啊。那这边有的呢就是三楼就是地毯，因为三楼上去人比较少嘛，它有的时候因为他也不想房价太高的话，他就往下控制一点，有些 lot 他就做的是地毯，但是升级地毯是加厚的。好，下面是 quartz 的 countertop， 就是 level 1的 quartz， 便宜最便宜的这种 quartz 啊，它也是 quartz， 也是不错。然后这个台下盆，然后这个黑色的磨砂黑的这个龙头，然后包括这边3×6的这个瓷砖，加上这个 cup shot combo， 对不对？二合一，然后浴帘，这边也是有自己的小窗户啊，小窗户啊，这个是带了太阳能的面板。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碎的瓦片啊。哎，没有，没有，做的还不错。你看这个小的 bonus room 就和一个房间一模一样，因为刚才那个卫生间是带淋浴的。你看这边，它这边其实就把它设计成一个房间的感觉，对不对？其实这边就是一个房间哦，这边还有一个空调控制，你看这边又有单独自己的一区，应该是3区的空调的控制。你看这边可以洗澡，然后在这边睡觉，还在这边一室一厅的感觉，像一个 studio 一样，像一个 studio 一样。然后这边它有一个带顶棚的一个露台，这个露台其实是蛮大的了。
其实这三个户型里面这个露台是最小的，但是单从横向比较的话，如果你们和其他的建商的露台比较，这个价位150多万，这露台算大的。你看对面莱纳的就卖150到160嘛，你看他们的露台才多大，对不对？你看如果一个两层楼在你边上，那两层就会有点不爽嘛，你会这样看着它。所以我感觉在大公园三层楼还是蛮好的啦，尤其是像这种，其实你的主要生活空间都是在两层嘛，三层第三层是可有可无的，你可以上来，对不对？要是我的话，我会把它做一个办公室啊，然后外面这边都可以放一些健身器材啊，然后这里包括可以做一些电动的那种卷帘啊，对不对？可以防虫咬的，然后这边可以放一些健身器材，那我这边可以健身，然后这边可以办公，对不对？疲劳的时候可以出来看看外面，是不是？在这里冲个凉，洗个澡，对不对？如果真的实在累了，小眯一下，然后再接着工作。大公园是非常非常适合年轻人的了，我觉得是好玩最有生机、最有活力的一个社区，所以很多时候在大公园刚开起来就大家看不到大公园的这个潜力了。现在其实大公园的房价也是比之前涨了很多。大公园像这种在尔湾属于开发比较时间比较久的，然后呢比较慢的这种社区，它后期的这种增长的潜力是非常大，它后劲是很大的。很多人一开始不看好大公园，但其实现在慢慢的还有很多人开始转变自己想法，买到大公园里面。我个人是非常看好大公园未来的发展，其实大公园现在只发展了很小的一部分，它除了一些体育公园还有很多商业还没有进来，等到后期如果商业也进来的话，那它的价值绝对会又再提升很大一块。好吧，那我们总结一下，这个房子是三层楼，三房3.5卫加一个 bonus room， 然后三楼呢是带一个全尺寸卫星间，两车位的车库，2523尺，1593000到1609000，取决于地块不同，升级不同。哦，等一下，我们这边没有看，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啊，它这边是一个小的侧的小侧院啊，小侧院啊，这个是 temporary condition， 是给办公室的，那主要的是这个一个5吨的一个 Lennox 的一个空调 ，OK。然后这边也是要全部自己做的啊，但是只是土啊，其实这个面积还蛮大的，很多 detached condo， 包括你看这150-160万的，其实它就给你这样一个花园，是没有前花园的部分的、啊。那这个户型它是给你很大的一个前花园。那如果你真的想要私密的话，那这边也是非常私密的一个空间呢、啊，也是不错的。但是我感觉其实在外面会更好，因为视线更加开阔。你看这边虽然墙很高很私密，但你感觉是被压在里面那种感觉嘛，就心情没有特别的舒畅啊。其实在外面你看这种前院，视线很开阔。对不对？因为尔湾大家本来就寸土寸金，已经很挤，房子很密，那它是尽可能的给大家造一些视觉能够得到延伸，但实际上占地又没得到扩大，对不对？这种夹缝中求生存这种解决方案，那为了让大家可以负担得起这样的房子，如果每个都造得很大，对不对？像老区啊，像 Ubalinda 或者 Naridamba 这样 Arcadia 造得很大很大的院子，那尔湾的房价不知道贵到哪里去。尔湾也有这样的房子，不是说没有啊。那如果你们找这样大的地块的话，那你们只要把预算往上提，那多的是啊，多的是啊，从100万到1-2千万都有哈、啊，就是地大房子贵买不起啊，不是地大的错哈、啊，是我的错，对不对？